好吃不是的。妈饿了。你养不起我，我养你哦。妈饿了。舒服。妈饿了。如果你交了活让我来干，你会不会请我吃饭？妈饿了。来我家做客吗？吃啥子随你挑。妈饿了。对男朋友的要求不高，带我吃东西就可以了。妈，我
做了鱼回来，你做鱼给我吃嘛。弟弟，你再这样吃，以后你就叫不出姐了。千山万水总是情，请我吃饭行不行？妈，你扯头嘛。田里的活我都能干，而娶我只需要一顿饭。终于不下雨了，刚刚把田里的油菜籽全部都打完了，等一下我就要把这些油菜籽全部都挑回家。这么多油菜籽，估计又得走1个半小时山路才到家。你家的菜籽割了吗？妈，我饿了。你为我烧火煮饭，我为你下地干活。妈，我饿了。我不在乎你体重多少斤，只希望你请我吃饭是真心。妈，我饿了。想吃小龙虾吗？我去田里给你做。妈，我饿了。
大富大贵，只需要他能满足我的胃。